回到非凡股市现场，这个外资的动作也蛮迅速的。当然，它今天是买超台股，但第二个部分呢，我们的航空股是在盘中才起飞的。它长荣航，你看我们21万张，它就买了6万张，是外资买的。华航今天涨停板，它买了3万6，所以外资动作倒是挺迅速的呢，周书生先生。对，我想呢，这个目前来看，外资因为对盘市上的看法比较保守，但是呢，遇到有一些题材的话，所以说它就会呢短时间进去。所以我个人认为还要观察一段时间，它是不是只有做短线而已。等这个利多呢，这个逐渐发酵之后，它会不会反手出场？这我们后续要继续做一个观察。好，所以你看外资是不是连差价都不放过？好，那周书生先生刚刚也透过那么多模型跟大家来做一个选股的筛选，那是不是也跟大家来做一个留意？好的，接下来我们看的是股价呢低于净值，而且呢这个也是不论景气如何变化，它都年年配息的这种周线低档的股票。如果配合它的一个业绩也开始好转的情形下，这个族群也可以留意举例来看，像代号3501这家公司叫维西，维西是一家白色家电智能家电机电以及电动车充电枪的这种电源线组啦、转接头的一家制造公司。它的客户呢有包括像 GE、惠而浦这种国际性的一个大厂。它在几年前成立了斯麦熊这个品牌，来投入了智能家电的一个开发。那透过网络结合智能的主机、智能语音控制器以及智能的插座进行环境的控制，再结合声音、娱乐医疗照护的产品，来推广所谓的智慧家庭的一个部分。那我想呢，它主要的题材来自于后面的这2项。我们看下一页就是说呢，在电动车这个区块里面它车用的一个线束呢，已经间接打入了特斯拉的一个供应链。另外呢，充电枪的一个套组的部分也通过了认证目前供货给欧系的2大车厂。那我们都晓得，电动车取代燃油车是必然的趋势，所以呢，未来电动车越来越普及，所以用的所谓的线束会越来越多。那随着电动车增加之后呢，充电站、充电枪的一个设置也会进入快速的成长期。所以这部分的话呢，是它目前的第一个题材。第二部分的话呢，就是呢低轨卫星这个部分。它呢也是呢 Space 低轨卫星网络的电源线以及呢户外以及室内地面接收端这种 AC 电源线的主力供应商。由于呢低轨卫星呢最大的优势呢，它就是呢低延迟的效应，它可以呢满足物联网车联网这种低延迟的需求。那随着 SpaceX 在卫星的一个布局上来讲越来越完整，而且呢积极在各国推展它的业务之后会带动呢更多的客户去采用它的一个产品。那由于维星是它呢，我们刚刚讲的是地面接收端这种 AC 电源线的主力供应商，所以说呢这部分的一个商机也会持续的发酵。那我们看的下一个部分就是铜价的一个下跌，它的新产品的效益显现之后，营运有一点转机。我们发现去年第4季的时候，盈利率大概只有5.84%，每股税后只赚了0.4元。那随着铜价下跌之后，今年第1季盈利率来到6.94%，每股税后0.97%。到了第2季呢，盈利率已经提高到9.58%，单季可以赚到1.54元。那这家公司的话呢，上半年每股税后就已经赚了大概有2.51元比去年同期大幅成长了67%。那由于下半年是传统的旺季，所以呢，如果不出意外，大概前3季获利就会超过去年全年的获利2.92元。那这家公司我们刚刚讲到了因为目前来讲这个股息大家都会在这个地方，万一套了的话怎么办？可是我发现这家公司每年都是发放现金股利，过去10年最少配发2块钱，大部分都是3块4块左右，所以呢，平均配息大概有3块1，股价呢以今天的一个收盘大概只有45块左右而已所以呢，它的一个这个平均配息大概这个殖利率还蛮不错的。我们看到周线图。这一波我们发现因为去年是景气它最坏的时候，结果我们发现呢，好像呢它也没有跌很深，显示说呢这一部分因为它每年配息的关系，有一批稳定的这个所谓的投资人这个长期投资人他会做一个慢慢的布局。那配合今年的营运有好转迹象，我想这家公司大概拉回呢也可以持续做一个追踪。好，那你自己也要为自己打造一个百米瓮，每年都会固定的流出这个息来，这也是人生一大快事。那我们是不是也来听听您给投资朋友什么样的建议呢？志祥先生。是的，我想在
特别尤其像今天很多投资朋友可能会关注到所谓的观光的一个题材。那其中呢，华航跟长荣航是市场上今天成交值比较大的一个排名的一个个股。那我在观察这2档个股的一个筹码动向当中，投资朋友你应该要仔细去观察，你会发现一件事情，就是说2618的长荣航，你如果常常在看外资的进出，你会发现，奇怪，怎么外资好像特别一直在买长荣航？这你可以去对照得出来。但事实上呢，如果你再仔细一点去一个一个分点去把它调出来看，你会发现长荣航的一个部分，我之前才统计过，从6月2号到8月25号，其中有3个分点券商买了快100亿的这个长荣航，那占它的那个成交的一个张数比重你知道那个占了差不多总持股差不多5%多了。那是哥哥派还是弟弟派？对，我不知道。一开始就点，明娟姐不愧是一个专家，我们一讲到这个，她一听就知道这个其实是就跟外资没有真正的外资没有关系。所以我今天特别点出这一点的意思是指什么？是指说，有时候你看在下面那一行外资的买卖超的部分，你看起来它好像是一路在买，但事实上并不是，真正的外资其实是在卖超长荣航。那今天的买超的第一名，应该就是所谓的隔日冲大户在做的前面它其实是一直在卖超的然后呢，你看表面上看起来外资买超是一直在增加，事实上它背后包含了3个券商。3个券商，第一个我就不点名是哪一家的，也包含了永和地区的，包含新店的，这个分别他们买超3家加起来，我今天才做过统计，买超了快100亿，从6月2号到8月25号。今天又卷土重来。对，所以说，短线上观光股是比较偏向题材性的发酵那下个礼拜一你就要特别提防另外一件事情，是不是？利多可能出尽的一个状况，这个是操作节奏的问题。那当然，这也符合我们今天从一开始讲到现在的，现在这个时间点，急拉的股票你去追容易套，你不如等待好的股票拉回再来去找买点。就像我们刚刚所谈到的，不管是航太的也好，或者是像是这个太阳能的概念也好，拉回你可以朝这个方向去做一个留意OK， 所以这是一个筹码战的一个时代，但是有一些就是能够把它控得这么好，我们也非常的佩服，对不对？这个市场里面本来就有不同的操作手法，但是要能够控得久、控得稳、控得漂亮，人家也是这个操盘的厉害啊，我们也佩服啦哈。但是投资朋友有时候不要就这么的认为你一定是在轿上，人家下轿了，你可能都还不清楚。那是不是也从今天提到，当然这是对年轻人或者是我们中年人来说，能够月配其实是一件蛮好的事情。但是有时候羊毛还是出在羊身上，我必须说。但我们再次把这个月配的模型跟大家来做个分享。其实现在有蛮多这种季配息的 ETF， 所以你要打造月配的一个名单，其实这边是举例啦。其实你就找，因为季配息它要么就是1470去配息，那要么就是2581或是3692。所以你这3种配息的时间，你把它搭配在一起起来，那不就每个月都有得领了吗？当然说我们说它能够配息，当然是从它的股价里面去做一个利润的分润嘛。是的。所以其实这些高配息的这些基金，你就要去留意它到底能不能够顺利的填息，它的选股是不是都选一些比较偏向绩优股的这一段。但我们如果想要自己打造月配的名单，其实很简单，你就找1470在配息的，然后258的，然后再来是369的，像这样3个把它组合在一起，那你每个月就都会拿到像这样子基金的一个领息的这样子一个名单哦。那么从这边回来再去看台股的反弹的状况，就是其实在这一周啊，其实有一点点这种利空不跌这样子的一个味道，所以台股是不是真的防守成功，其实很快就会揭晓了。那即使是说今天晚上假设鲍尔是出现一个利空的讯息的话，那其实也是利空去测试下方的一个买盘，所以其实也并不用太过的一个惊慌。那
第一个呢，我们先看月季线的黄金交叉，可以作为一个短线上的一个防守点哦，很快就黄金交叉了。然后再来呢，就是这几天的这个低点，也可以作为一个防守点，其实非常接近在15000这个附近。所以如果你简单一点去记，可以把这边当成一个防守的一个位置哦，没有跌破的话，基本上台股还是拉回去做一个买进的操作。第二个呢，下个礼拜就是月底了嘛，那 MSCI 有调整，所以那天的尾盘特别留意一下，是不是有做月线的啦，或者是基金进场。第二个呢，央行年会会显示 Fed 去抗通膨这个决心，所以我觉得可能偏阴一点点的概率稍微大一点点。但是9月不论升2码还是3码啦，如果年底的利率要拉高的话，对股市就不利了。那短弹之后仍然必须面对经济趋缓这样子的一个大环境。然后最后呢，我们来去看就是说选举行情呢，其实是可以期待的。我们统计出来，确实是台湾跟美国都有这样子的选举行情，其实中国也是有。那我们仍然是沿着均线低买操作为主，遇到大量出量的时候呢，去做一些调节。OK， 好，所以呢，投资朋友，选择自己最适合自己的操作节奏。有些人就是没有强股不买，但是他手脚就很快；有些人呢，没有合理的价格，我绝对不买。那也是有不同投资人的操作模型，投资的确是件很棒的事。